OK， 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 X5 Mic 这一个效果器。那这个效果器其实是为了木吉他使用者所设计的。那它最主要目的就是顾名思义，为什么叫 Mic， 就是要去模仿，用麦克风去收音一个木吉他的一个声响。那一般我们的木吉他通常收音方式是利用 piezo 的收音方式，然后 line out 到我们的音箱或者 mixer。那从 piezo 出来的声音会比较干扁。那通过麦克之后会比较像是麦克风收音的感觉。那等一下我们来听一下有过麦克跟没过麦克的声音的差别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，这个麦克一共有十段，那原则上第十段是一个 buffer 的音色，不过我个人还蛮喜欢，那我们来听一下这十段音色的差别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，就是麦克对于这种响孔式 magnetic 磁铁式拾音器的一个效果。我们来听一下，只有用它 magnetic 的声音跟过麦克的声音的差别。那接下来这把电吉他是有安装 piezo 拾音器的，那我们来听一下，没有过麦克跟过麦克的差异。